一点不认不出来。出不来了。来，你好，给我开间房。哎呀，又换个人啊！你他妈有病啊！回忆总想哭，一个人太孤独，这段情节。去你妈的！是不是又喝多了？回家。多少钱呢？200万呐！200万别给我吱声，行不行？以后少1000万别给我打电话，行不行？那行了，我这就开劳斯莱斯去给你送去。